Smarty， Smarty， Smarty 养咗好耐噶啦，嗱，唔俾锡嘅，掂下嘅就咁样嘅就系咁多。Smarty，I love you， Smarty， 嗯，锡唔锡？锡啖先，锡啖先，锡啖先，嗱，佢唔俾嘅，跟住咧就食嘢啦。我系唔知点搞好啊，佢唔俾掂嘅。Smarty， 快啲俾妈咪锡啖先。锡啖呢？哦 ，OK。哦，哎呀，好叻啊！佢肯啊，嗱，咁好乖噶啦，好进步噶啦，嗱，我哋慢慢嚟。I love you， Smarty， 好唔好食啊？你中唔中意食啊 ？Smarty， hello， I love you， 锡啖妈咪啊。哦，好乖哦，好乖哦 ，Smarty， 锡啖妈咪 ，OK， I love you， 仲要唔要啊？冇晒啦喎，你睇下佢又惊嘅，冇晒啦喎 ，Baby， 唔掂得嘅，佢又会啊咬护士啊，佢净系识我嘅啫，跟住其他人唔见嘅，我觉得佢都应该系有啲。有啲叫做自闭症啊，佢今年七岁噶啦，已经因为近亲繁殖咧，佢自己繁殖啊。Hello， 所以佢冇朋友噶，佢系同我一齐出世嗰两姊妹，个妹妹又死咗啦，妹妹生病死咗啦，个哥哥又唔理佢，因为太多朋友啦，佢哋唔需要同佢玩，唔知道会唔会咬我。Hello, Smarty. Smarty is a good boy. Hello, Smarty. 不过好聪明，好聪明嘅呢只猫。嗰阵时我搬啦，佢咧系唔肯走啊。我话嗱，个个走晒啦，我摆个笼喺度，你要跟咧就一齐走，唔系咧屋主嚟到咧，你唔知道走去边啊，就失咗踪噶啦。佢唔掂人噶嘛，跟住转头自己入咗个笼喎。好聪明的，所以他上次病又是我说你是不是看医生，不看医生你是死，跟着他又自己入个笼，所以很有性的，所以呢现在我跟他讲他经常望着我的，他又望着我了，眼悄悄的。嘿嘿 Smarty Hello， 要跟他催眠先得。 Hello Smarty， I love you， SmartySmarty is a good boy 嗱，我好似定咗咁啊，好似 ，OK， 佢而家要揾阿 Eric 帮手先，睇下佢知唔知同我只猫沟通下，帮下佢啦。Eric， 系咯，佢而家望住镜头啊。睇下定晒嘅。好啦 ，Smarty， I love you。我特登俾嗰啲食物咧，系可以有镇定作用嘅，俾佢系俾佢啲泌尿系统，因为我曾经泌尿有问题嗱，好似佢而家热气啊，佢嗰个热气我整唔到佢嘅，佢要搽皮肤搽唔到，咁唯有饮多啲水。OK， 拜拜。